照片日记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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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什么视察？又是满园子溜达，到处闯祸。对了，来果园这么久还没有带着儿子拍张照片呢，干脆明天做一个照片日记吧，大家肯定羡慕死我了，哈哈哈哈。拍照不喜欢。起床了起床了，再不起床就没有朝阳了。多么灿烂的朝阳啊，好久都没有看到过了。老爸你慢慢欣赏，我回去睡觉了。臭小子别急着走嘛，你还得和我拍照呢。儿子快站好摆个 pose， 一会儿太阳升高了就拍不成了。摆啥 pose 呀？当然是运动姿势。今天照片日记的题目是锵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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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锵，暴晒父子影响朝阳的热血晨练。哎呦，老爸，好像我们平常都是太阳晒屁股了才出来做运动的耶。照片日记当然需要艺术加工一点点喽。自动挡调好了，儿子，我来也。一二三四，二二三四，三二啊！怎么老头子跑进来了？照片出来了。老头子，我们正在拍照片日记，你破坏镜头美感了。拍拍拍，你拍什么拍？臭小子，大清早不睁眼，快给我放牛去！赛跑喽，赛跑喽！都是老头子搅和，害得朝阳没拍成。到小河边找小美他们玩去。温馨父子与民同乐，鱼水情深。今天照片日记的题目又有了。哎呦，老爸，你还不死心呀？有山有水有果树，真是绝妙的构图啊！乖宝贝儿，快过来拍照！不要，最讨厌拍照了。再说那边又没有泥巴可以玩。那个，今天照片的题目是温馨父子。小美喜欢，小皮喜欢。我也要玩，拍照技术没问题吧？我是很挑剔的。没办法，只好就这么将就了。来，一二三，茄子。要死就给我老实点，来，一二三，砰。这可是今天的照片日记太失败了。真好玩，好像连环画。连环画。儿子真聪明。从前有对哈皮父子，有一天哈爸爸想和皮儿子一起